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今天我们来给客户在修一台小天鹅的滚筒洗衣机啊。这台洗衣机装了还没几天，然后客户反映说，就说直接漏水，他说门的地方漏水。你看他们家这里面全部都是水啊。我们先不对，这好像不是门漏水，这好像是洗衣盒漏水。哦，它这一个都是洗衣粉了。我靠，洗衣粉不要钱了，这个应该是进水口堵了啊。进水口具体是什么原因不晓得，是有什么东西卡住了，导致洗衣粉没办法下去还是怎么？像这种故障的话，尤其小天碰那一种小孩子家里面有小孩子调皮啊，堵了那个玩具在这个进水口这里面是非常常见的一种现象啊。但是他这种新机器应该不可能，然后家里面的小孩子也有10几岁了，应该不会啊。那么现在没什么好说的，我们用个手啊这样子去掏啊，好像也掏不到什么东西，全都是洗衣粉啊。我们就先将它的顶盖拆了，等一下我就告诉大家是哪一根是进水管啊。先把这个顶盖先给它卸了。顶盖板拆了以后，我们看这个管子看不到，我为了拍得更加详细，我将这个洗涤盒2个螺丝还有电脑板给它拆了，大家就会看得很清楚。我们将电脑板拆卸，搁置到一旁。这一个呢，就是它的进水管了，对吧？这个黑色的这个大的就是它进水管。像遇到这种问题的话，我们不建议大家就是说直接搞个东西去捅啊，因为如果是洗衣粉，单纯是洗衣粉堵住的话，我们去捅绝对是有用的，对吧？但是就怕里面，尤其是小孩子丢了什么玩具啊，或者说卡了什么其他异物，导致这一个地方过不了洗衣粉，导致它堵塞，你一捅把那个异物捅到桶子里面去了，那到时候你得拆前半桶，那你就后悔了，对吧？像这种的话，我们先用手去捏一捏，感觉一下，看是不是有什么东西异物堵住了啊，就直接去夹一夹，捏一捏。我们去捏起来啊，这个地方有个扁的这个位置，对吧？捏起来就像捏那种泥巴一样的感觉，就好像捏泥巴一样的啊。这一种情况的话，凭经验来判断的话，不像是卡了异物啊，应该是他洗衣粉倒的太多了。因为我刚才问了这个客户啊，他们家没有用过滚筒洗衣机。再说这个洗衣粉倒的量确实是太多了啊。那么我们直接用水压给它冲洗，将这个进水口啊给它我们去掏，里面全都是洗衣粉，对吧？太稠了。像我们这种10公斤的洗衣机的话，最多就是说那种塑料勺的话，最多3勺洗衣粉足矣。它这个应该起码不止3杯了，应该就这么个问题啊。所以我们如果没有用过滚筒洗衣机的话，百度搜索看一下说明书都行啊，千万不要出这种乌龙。我们现在就拼命的捏，让这个洗衣粉慢慢的给它流下去，等下这个水它就会，其实现在水已经明显的减少了啊，刚才都要溢出来了，对吧？也就拼命的给它按一下摩啊，让它加速流下去啊。如果我们按进去有异物，尤其像小孩子那一种积木啊，塑料积木，我就碰到过啊。如果按压有异物的话，千万不要像我这样操作，赶快把前封门给它拆了，把这一个进水管拆卸出来，趁着那个异物没有掉到桶子里面去，在这个地方夹出来。不然你胡乱一通乱搞的话，等一下玩具掉到桶子里面去了，那你就得拆通了啊，很麻烦的啊。我们就拼命的按压这个进水管，看到没有？让这个洗衣慢慢的变稀释以后，给它流下去就行了啊。如果有异物的话，千万不要像我这样操作，赶紧拆前封门。经过小天长达5分钟的按摩，它终于管路通了啊！看到没有？这是冲下来的水了，这样子摇一摇都是大量的泡泡。这个就完全是洗衣粉放的太多了，导致堵塞。滚筒洗衣机我们一般都不会建议客户使用洗衣粉的，最好用洗衣液啊，就是这么个毛病。这台洗衣机是这样维修的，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